就三个字而已啊。为您的恋神者取个响亮的名字。是英文啊？是啊，中文的啊。他前面讲的英文啊，前面就是讲中文。为你的猎神者取一个响亮的名字。响当当的名字。一开始就派个卖奶的出来。他不然。告诉我你真正的实力。真正的实力哦，我是新手。这该不会要我用滑鼠操控移动跟放技能吧？那非常难玩。不会啊，那么强。我之前玩另外一个人很像的，就是这样玩，玩到手超酸的。这个明明就要不是，他这个理论上应该是要左手跟右手各控制，一个是移动，一个是攻击放技能。可是你模拟器就会变成是你一只手只能就要控制两个东西，你就会手超忙。你看人家打肉也是左右手一起用啊，谁在单手来打？没有啊，对比较弱人可以这样玩，强的不行。好撑哦！啊，没有好撑哦。给我吃啊！吃完。一马当先，食欲变超大了。这几天啊，赵子龙。欢迎年轻的猎神者，我是您的引导者小师妹。斗奶小师妹，请参考做啊，斗奶的小师妹。左手操纵摇摆移动，右手点击按钮攻击。首先，我们来学习如何购买装备。现在就流行要极端啊，要么就奶大一点，不然就萝莉控。点击这里进入装备购买界面，击杀英雄和小兵，摧毁防御塔或杀死野怪可获得金币。点击这里购买一件，请按住摇摆。完了完了，只要一只手操控方向跟那个攻击。点击这里攻击，这样我不行。这样手很，这样手很忙。大鹏展翅哎、欸！大鹏展翅没有，我突然有个技能叫大鹏展翅，好怂哦、喔！摧毁敌方基地，必须破坏对方的防御塔。有一波小兵正在攻击我方防御塔，请快速支援！快马追风一杆枪，百万雄师所当阳。好棒棒，对啊，好棒棒，是弄不了。漂亮，英雄已到四级，这不是什么神战吗？赵云的必杀技，我也是西方的，不东方。他东方西方都有啊。请前往阻拦。也不能用点的，这很麻烦。看一下，用点选的不行吗？他不能用点选的啦，他这样很难打哎、欸。大风展翅，摧毁敌方防御塔。攻击防御塔时，请让小兵向前承受伤害。这是 low 啊！对啊，手机版的、啊。重点是很难玩啊，好像模拟器只能两一只手玩。他怎么长得那么，竟然那么像那个什么造型？继续前进，摧毁敌方基地。我他妈搞爆敌方基地了！快马追风一杆枪，百万雄师所当阳。所当当。爆炸！不堪一击！哇哦！恭喜您获得新英雄赵云。哇！你已经学会了基本的操作，接下来就要进入紧张的实战教学了。我好紧张哦！紧张到快睡着了。对不起你了吗？那夺取速度太慢了。
框游戏吧。等一下吧。先说就不会想看实况游戏吧？为什么？自己玩比较好玩啊。那个是太自嗨了，除非你讲话好这样。我本来就学就好了啊。游戏 boy， 拿出你的千年积木。勇敢的猎神者，欢迎来到猎神战场光明三路，摧毁最终高地上的基地。为什么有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？你的目标是摧毁敌方基地。难不成打自己的基地吗？点击这里购买一件推选集助力，学习大平展，选择一团。有啊，你有在看彼岸岛、哦？因为我看到我也不敢。有啊。火方小兵。是吧？最近又出新动画、啊。请跟他们。我看了第七集。看干嘛画那个恶心的漫画？虽然我知道现在都还在看。都能获得金币。所以我为什么讲出来了？我知道了。讲那么多次了。我讲多次嘛。每次都讲完然后才讲。因为那漫画实在太变态了。躲藏在草丛中，要小心对付。叫我大好男儿。大好男儿哎、欸！看我捅你屁眼，大好男儿。嚯、哦！来，要飞哦！可恶！被抢头了。看彼岸岛。在敌方防御塔下。Complete defeat。快马追风一杆枪，百万雄师所当阳。又开始所当当了。靠北点不到。这印象好看啊！你去看呗。没空啊，我现在被打了。跟那些伊奶大招没玩。你乱讲什么鬼？哪来的伊奶啊？我是讲 F 奶好不好 ？F 奶还更大、啊。不要再谈这个话题了。雨凤仙，出来应战。雨凤仙没有在游戏出现，干这样抢我头，这混蛋。哎，靠腰！什么好宅剧情？你在看什么？我不知道，随便点个动画看了。跟你讲，看彼岸岛啊！刷见面战啦！可以看彼岸岛，我们看。不要 ！Unbreakable， 怪哦！我直接收他头了啦 ，Unbreakable， 好爽哦、喔，又砍一个头了。他回神速度好快哦、喔。唐三赵子龙在此哦，靠呗，快死了！赶快挂了，别打我！不堪一击，不堪一击哟！Complete defeat. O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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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,完全不知道他的全部是什么感觉。摆个苹果。
在你的头上摆个苹果。干死了，什么东西啊？是不是异世界吗？为什么有枪？又是异世界，老梗。点击对战模式，选择系统配对。这应该是只有游戏玩过游戏的一个。风铃大帝，我选了什么奇怪的角色？在你的头上摆个苹果。还是 key 色写的，哇靠！这种剧情 key 色写出来，哼，还有周瑜。怎么没有张飞跟岳飞、欸？就可以张飞打岳飞啊？哦，读取真的好慢哦、啊。潘多拉之心快完结了。你是谁？我看过。干嘛那么激动？不是那年，不是你那年代的吗？谁看过那个东西啊？拜托。那十年前的作品呢、欸？不知道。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你没看过、欸？哎，不知道，奇怪，我又不是阿宅。那地狱之歌、欸，哎，没看过。你就看过别人打那种血腥的，然后没看到地狱之歌。那种比较特别才有兴趣啊。地狱之歌也特别啊。精灵与森林同在，欢迎来到猎神。没办法，太宅的东西都有代沟了。什么什么什么东西啊？我讲的都不是太宅的，好不好？真的吗？确定？对啊。你去问他们有没有说《地狱之歌》？为什么能取什么“谢风斋”这个名字？是布袋戏看太多、哦。准备收头喽，拜拜。啊，会有队友剪头了。（笑）我的队友废了，感觉。弯弯的弓，弯弯的眼。弯弯的弓，弯弯的眼。I'm unbreakable。拜拜。哎，他怎么打我？靠呗！防御塔正在攻击您，请迅速离开。月光照亮我的路。月光照亮我的路。对面好像很烂欸，一下就快赢了，一点成就感都没有。轻一点，快一点。我这个单手在玩的都可以杀人了。对面说是自动啊？他不是玩家好不好？什么自动？啊，不是玩家。你打玩家欸？啊？打玩家欸？玩家也可以自动啊。我这个没有自动好不好？轻一点，快一点。干，有人叫我请我快一点，没听到？没礼貌！你看，你看，死掉了吧？叫你没有礼貌，你看看看你，看看你，想阴我？操你妈的！拜拜！
靠，没开大招了，干！我先闪掉了，吓我一跳。哎、欸，不公平呢、欸！我要一只手玩两个位置，很累呢、欸。竟然给我开大招，还有他记住我，那干我也打反了，我自己也耍白痴。谢谢谢谢，大招大招，干！刚刚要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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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！我逃走了。我被戏啊！我真的不好操控。我基本上就是一个 MOBA 游戏啊，差不多。我只拿到神助攻而已，因为我被人家剪头。哎、欸，我有一个赞，你是谁按的？那我按我自己赞吗？应该是剪我头那个人按的。好，我自己点我自己赞哦。无耻啊！差不多试玩到这边了，就这样。对啊，我觉得跟其他的 MOBA 游戏差不多啦，差异不是很大。它比较差别是它每个角色有那个。点击对战模式，开始高级操作。